幼儿园的时候，我们班来了两位不会说日语的中国小朋友，老师就让我做他们的小翻译，一句“えらい、いつもありがとう”，让我幼小的心灵充满了自豪感。翻山越岭，木难成军，不求功名，不知归期。房子大小不一样，左一跳，右一跳，好像青蛙跳水塘，你也跳，我也跳，跳得西山落太阳。莫等闲，白了少年头，空悲却，金刚石犹未雪，生子恨，何时灭？你体会不到，有一种愁，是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你也体会不到，有一种喜，可以漫卷诗书喜欲狂。